快下车！快走！快走！出车！记住了，不要对任何人说车是你开的。快走！快走！我闯的祸，难道要小陈叔叔替我顶包吗？你确信中间人没有向这位公路巡警透露任何我们的信息吗？我100%确认。为了确保万无一失，我根本都没和中间人见面，走的都是朋友的朋友路线，拐了好几道弯。对方无论如何也捋不到咱们这边了。进来。程总，康律师到了，请他进来。好。康律师，程总，最近一段时间辛苦你了。应该的。请坐。好。我今天带来了一个突破性进展。哦。我律所有一位调查员，他在旧金山各个警察局都有一些人脉关系。昨天晚上，他和处罚书车的那位公路巡警的女同事约会的时候，这位女同事说，那个公路巡警亲口对他们讲过，他的中文水平并没有那么厉害。如果不是肖青提供证词证明书彻提出顶包的话，他并不确定自己在现场完全听懂了两人的中文对话。这个女警我们可以搞定，有可能说服他作为我们这一方的证人出庭。不要可能，要必须。康律师，这份人证拜托你落实，弗兰克会提供一切的援助。我尽力而为。还有一个可以左右法官判决的关键点，就是肖青。肖小姐，肖小姐你好，请问你是？我是妙银父亲的助理王若楠。我今天专程而来，有个重要的事情，想和你商量一下。好。我来是想和你谈谈书彻的庭审。有进展了吗？律师正在制定辩护策略，做各种因素准备，也出现了一些对书彻极为有利的证据。那太好了。看得出来，肖小姐也不希望看到书彻会有不良的判罚。当然，毕竟他也是情有可原的。肖小姐这么想，那太好了。我来就是恳求你帮这个忙。我能帮什么忙？你是这场庭审的关键点，如果你答应帮这个忙，书彻的起诉就会被撤销。那你需要我做什么呢？做起来其实并不难，在法庭上否认书彻向你提出过顶包。你是要让我翻供？或者说，换个说法，我也替你想好了一个顺理成章的解释。你只要说，被带到警局单独询问时，并没有听懂警察问你的问题。我这么说真的可以帮书彻撤销起诉吗？我还有那个公路巡警的证词吗？律师有了巡警亲口承认，在现场并没有完全听懂你和书彻谈话内容的证据。我向你保证，如果你也否认，书彻一定会没事。我想知道是谁让你来找我的？不是书彻，也不是妙莹。你放心，我来找你，他们谁也不知道，也不会让他们知道。这件事儿极为保密。看得出来，肖小姐有些犹豫。
但是我肯定，萧小姐肯定不希望看到舒澈会有不良的判罚。另外，关于答谢，我开门见山：一旦你答应帮这个忙，3年的学费不需要你自己付了，给我一个账号，每年我定期转账进来。我大概估算了一下，3年的学费大概15万美金，我没说错吧？这样，萧小姐，你消化一下，慎重考虑，慎重决定。这个是我的名片，请你在明晚8点前给我个电话，告诉我你的决定。后面的事儿就不用你操心了。明晚8点，等你的好消息。再见。15万。What are you doing? Look at my lawn. It's so uneven. It's like the 3rd time you've messed it up. I'm so sorry. I'm sorry. My girlfriend is breaking up with me. I need to respond to her text messages. You know, girls. Yeah, I know girls. You know what? Thank you for your services. Unfortunately, I'm gonna have to fire you. So, here is your money. Good luck with your girlfriend. Eh, 你把那个工人给解雇了？不然呢？你看草给我剪成什么样了？那岂不是还得重新雇人？是啊，我自己又不会剪。啊，那你觉得我怎么样？你什么意思啊？你这工作时薪多少钱呀？1个小时15美金。那不如就雇我呗，我反正要比外雇的便宜，我1个小时10美金就够了。你会剪草吗？当然了，这些东西啊，我在学校义务劳动的时候全都做过。不过呢，我只能给你弄这些没有修剪过的，那些修剪坏的只能让它自己长出来了。你真的会吗？试给你看。错吗？怎么样？面试可以通过吗？没问题。小青，以后这个工作就归你了。哎，你还有其他什么要雇人的，你都可以找我啊。你不会什么都会吧？家里水管坏了，你会修吗？没问题，我家水管堵住都是我自己疏通的，只要啊不到那些需要用到水管疏通机的程度就行。电路维修呢？可以啊，我接个保险丝啊，换个电池，这些都难不倒。你还会干嘛？我还会组装家具，比方说衣橱啊、书柜啊、床架子啊什么的。小黑死了！哎，房顶坏了，你能修吗？那还真不会，不过我可以学。哎，小晴，我觉得你真的不像大陆过来的学生，不像他们一个个都是土豪公主少爷。这样吧，今天的工钱给你。谢老板。
他不接，还关机了。爸，你找我？啊，坐。好。一直不想让你知道的，可现在有件事儿，必须得你去做。要我做什么？去找肖青，让他无论如何要帮这个忙。帮什么忙？请他在法庭上否认舒澈提出过顶包。是这样，现在舒澈的事情呢有了一些变化，康律师找到了能够推翻那个公路巡警说法的证人证据。如果你能够说服肖青的话，舒澈就能够被撤销起诉。你怎么在这儿啊？我就是专程来找你的。所以在我开口之前，你已经知道我为什么来找你了吧？在我之前，是不是已经有人找过你了？想必也开出了比较诱惑的条件，但是都被你拒绝了。都被你猜到了。这就是我爸的处事风格，闷声不响，搞定一切。这次是被你拒绝了，他实在没辙，只好让我出马打友情牌。我爸，他一直在做我的保护伞，他用他的处事哲学和人脉为我解决麻烦铺平道路。我不知道我应该对他的所作所为心存感激，还是感到不适。而更多人都希望自己的父母能够给予这样的保护和帮助。可是你和舒澈不是那样。我和舒澈比，我既没有他的勇气，也没有他的执拗。好，我答应你。这就答应了？我还没开口求你呢。从小到大，我最害怕两件事儿：求别人和别人求我。两件感觉都太糟糕了。如果有可能的话，我想要努力有一个只求自己的人生。谢谢你。
请进。你怎么也在？康律师让我一起来的。来坐。请坐。地方法院下达了开庭时间，就在3天后的星期5。今天请2位过来，是为了讨论一下庭审情况。之前我律所的调查员走访接触到了处罚书彻那位巡警的女同事，听她亲口证实，他们警界同事在私下聚会的时候，都对那位巡警的中文水平表示佩服。但是，她当众承认，其实，在当天现场，她并不确定自己听懂了书彻和萧青的中文对话，只是猜了个大概。后来回到警局，拿到萧青的证词之后，他才确定自己听力无误。那这些信息能说明什么？说明警察可能会犯错，误解了你讲话的内容。我已经拿到了这位女警的书面承诺书，保证她3天之后会出庭，提供他们私下谈话的内容作为证词。这样一来，我们就可以在庭上质疑警方的证人证词，否认妨碍司法公正的指控。可是他们那儿还有萧青的证词啊。廖小姐刚和萧青见了个面，让她来告诉你他们沟通的情况吧。我去找萧青谈过了。你跟他谈什么？他表示他会在出庭的时候否认你向他提出过顶包的请求。他已经向警察提交过证词了。前后证词不统一的情况经常发生，也很容易解释。萧小姐完全可能因为自己的英文程度不够好，现场又没有翻译，所以她并没有听懂警察的问题，给了警察错误的答案。他真的会这么做？书彻，我为你制定的策略是无罪辩护。我只需要你做一件事，就是在法庭上否认所有指控。我们将以你7月和8月因为回国而不在美国为由，证明你没有及时接到交通违章处罚的信件，对于驾照被吊销毫不知情。所以，无照驾驶并非出于主观故意。我估计你被指控的4项罪名当中，只有超速会被法官认定，最终判你一个轻罪，避免入狱服刑。这也是我们能争取到的最好的判决结果了。就是说，我要在法庭上撒谎。我只是建议你不认罪而已。你去找萧青，为什么事先没有告诉我？我告诉了你，你能让我去吗？他没有错啊，他为什么突然答应翻供啊？他坚持个人原则，不代表人家不近人情呀。小青其实跟大家都一样，不希望你的未来因为法庭判决受到任何影响。你向他许诺过什么吗？比如说开出某种交换条件？没有啊，我为什么要向他许诺？真的吗？我发誓。妙言，从事发到我被带回警局，满脑子想的都是否认和逃避。可是，在候审监狱那几天，我突然心里就平静下来了。我不想再为地来挣扎，犯下的错，就算你可以把它从现实当中抹去，你也没有办法把它从心里抹去。你会
会发现他总是挡在你的前面，你永远都跨不过他。可是有很多人，康律师包括你，都在瞒着我，做了很多我不知道的事儿。叔叔，我们都是为了你好。 6年前，我爸妈就是这么对我说的。舒哲，我们这么做都是为你好。下车！快走！快走！出车！记住了，不要对任何人说车是你开的。快走！快走！我闯的祸，难道要小陈叔叔替我顶包吗？不然怎么？承认肇事者不是舒市长的司机，而是他儿子。让交警大队查到他儿子还在学车，并没有拿到驾照，这样你就是无照驾驶，致人重伤，现场逃逸，并唆使他人顶包。你触犯了刑法，构成犯罪。犯的是交通肇事罪，处以1年到3年的刑期。再往后，你入狱服刑，留下案底，让美国大使馆拒签，包菲尔成了一张废纸，留学美国化为泡影。请问这个结果你能不能承受？能吗？不能，是吧？那就听我安排。那如果小陈叔叔替我的话，他会接受什么样的处罚？以普通交通肇事处理，小陈只需要承担民事赔偿，不会追究他的刑事责任，更不会进监狱。那就算不坐牢，这也不是他应该承受的惩罚。但这是他工作的一部分。当然了，我会给他额外奖励。我想知道那个女孩，她怎么样？情况应该说不是很好，但是我们会尽力救治，包括支付她救治的费用以及她父母提出的一切经济需求。所有的钱都是我们家出的，我们不会推卸责任的，我们赔偿一步到位，让对方满意。我想知道她伤到什么程度了。他伤到什么程度，于你来说毫无意义。这是一场意外，从现在开始，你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你要做的就是考下驾照，拿到 F1学生签证，然后去美国留学。那我就是要当做我没有撞过人，没有犯过错一样吗？舒澈啊，你现在还小，很多事情都不知道。但是我希望你能够记住，常人犯错损失的是自由和钱，但如果你不是一个常人，你损失的不光是自由和钱，还有常人没有的东西，知道是什么吗？名望。
自由和钱受损，毁不了人的一生。但是如果名望受损，很有可能就会输掉整个人生。所以人生最输不起的是什么？名望。在不损害受害人的利益的前提下，让把自己的名望的损害降低到最低程度，这是一种必要。舒澈，我们这么做都是为你好。喂，哎喂，我舒澈，有个事儿想跟你当面聊一聊，有空吗？可是我现在正在回家的路上。那你方便把你家的地址告诉我吗？哦，那行，我发信息给你。行，谢谢。嗯，拜拜。肖小姐，抱歉又来打扰，今天我是来致谢的。谢我什么？谢谢你答应妙云的事儿。我答应是因为他来找我，不是因为你。了解，因此我更加的欣赏，也更尊重肖小姐。这次我来，我是受人之托，把这个交给你。这是什么？我也不太清楚这是什么，但这次我来，舒澈妙莹依然不知情。另外，我还有一句话转告给你：上次见面答应过你的一切，这次依然有效。再见。
喂，小晴，找我有什么事儿吗？你今天有空吗？我想跟你见一个面。你能事先给我透露一下是什么事儿吗？我想把上午你交给我的东西还给你。为什么呀？你不是想反悔收回答应的事儿吧？不是，我只是想把东西还给你。既然没有反悔，为什么要还呢？因为我是出于人情，而不是因为这个。既然你都出于人情答应了，也拜托你出于人情世故体谅一下我的工作。如果你坚持归还，一旦后面发生什么变故，最后一定会归咎于我办事不力。你确定没有反悔吗？没有，但我不能接受这个。就算一定要还，也请你不要现在还，能不能等庭审宣判后？我不想等到那个时候，我今天必须得还给你。要不这样吧，你在哪儿？你告诉我，我去找你也可以。肖小姐，我这几天都特别的忙，跟着程总参加商业谈判，不会固定待在一个地方，所以抱歉了，我们过几天联系，拜拜。喂。你好，请问汪若楠在吗？是他约我过来的。抱歉，他们1个小时前已经离开了。1个小时？那你方便告诉我他在哪儿吗？因为他需要一份重要的文件，如果你告诉我地址，我可以马上送过去。他陪程总在鹏翔商务会所招待客户。您好，小姐，请问您有定位吗？我朋友已经到了，麻烦您帮我查一下伟业集团汪先生定位。好，我请人带您过去。谢谢，不客气。不知道中国菜你吃的习惯吃不习惯啊？来尝尝尝尝。来。喝酒喝酒喝酒。来，吃。我真是服了你了，这儿也能追过来。也就几秒钟的事儿，你非得逼着我跑遍大半个旧金山。你这姑娘真够轴的，你该不会是打着自己的小算盘，对我们阳奉阴违，到时候在法庭上摆舒澈一道吧？我既然答应，就不会反悔。不是，那你为什么非要追着还呢？你是不是怕妙莹、舒澈知道你会尴尬？你放心，这件事儿你知我知。我不是怕任何人发现，而是我只要拿着它，我1分钟都得不到安生。作为一个法律生，你的心理素质需要加强。我并没有打算要在这方面加强。这样吧，我给你交个实底，这辆车是公司买单，并不是某个人的钱，而且这点钱对于伟业来说900有1毛，根本没有人在乎。我不管你们在不在乎，反正我在乎。我再给你交个实底儿，因为这辆车买完并没有办过户，只要你不办过户，
车就属于公司财产，你想开多久就开多久，你想什么时候还就什么时候还。我现在就想还。2天，你就当是为了我，求你开2天。我1分钟都等不了，请你拿回去。喂，是前台吗？你这样在里面根本就解决不了任何问题。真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言而无信。汪若楠，你能出来吗？你好，打扰一下，请问您是到我们餐厅消费的吗？我过来找我朋友。啊，刚刚我们前台接到投诉电话，说您打扰到我们客人了，所以先请您离开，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这边。这才几天呀，就爱恨纠缠。你怎么在这儿？应该是我问你，你怎么在这儿？我来这儿。上门拒绝人家，结果反被人家拒绝，对吧？你看见了？老王就送你这车，那送也不算贵的。和贵贱没关系。你们什么时候认识的呀？第一次见面就几天前吧。何至于呀？至于什么？老汪这是突破天性的节奏，哎，我从来没见他这么丧心病狂过。什么？哦，我懂了，这才是老汪压抑30年的自我，来到山高皇帝远，媳妇儿执法不到的国外，最后终于释放了。我跟你见了不过就3次，你已经安排了我做3回不同人士的小三，包括你自己。那在你眼里我就这么自带小三气质吗？哎不，恰恰相反，你在我眼里一身浩然正气。我求你了，不要再猜测我了，好不好？对于你对我的猜测，没有1秒钟是靠谱的。要不你跟我分享你的秘密，让我靠谱呗？哎，跟你说个正经的，能不能帮我把这个亲手交到他手里，不能让任何人知道？那这算咱俩之间的秘密。你要想算就算呗。行，我帮你。哎，但你得告诉我，你们之间发生过什么？他为什么送你车？等这事儿过去了，过段时间再告诉你。行。记住啊，必须得交到他本人手里，不可以让任何人知道。